过两天就过年了，现在可以说是到处都充满了采买年货的人潮。我们就连线带你来看到，在南门市场这边一早也挤满了婆婆妈妈们来办年货。像这一状况，连线给记者潘兆文。再过两天就是除夕了，很多民众都来南门市场来办年货。像是这一家熟食区呢，一早呢就很多民众来买了，店员的手呢是简直都是没停过，包到手软。甚至有民众呢一次就购买了很多食材，一次就两三千元。我们看一下稍早访问，十点吼，啊，都侪人诶，我都客袂入，人还要买。变那个调整价，还好啦，自己要准备很多东西，让他们来准备的话，我们比较方便。店家呢补货呢真的是补到手软，像是这个猪手呢就卖了上百条，还有豆瓣鱼呢一天呢也是卖了上千条，最夯的就是佛跳墙，一天呢就有两三千碗了。这次呢买气呢跟人气呢都是旺到不行，老板呢还有民众呢都非常的开心哦，因为年关将近。以上是现场的最新情形，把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